家做起来，给热烈掌声好不好？一起努力。把小妹妹请往后面的方向去站着，一下我们的大合照。就是我们的 Xventure 恐龙系列的画家级的 Amy 姐姐颁发这个奖项给她未来的接班人。好，季军奖叫做在朱家康手上。亚军呢，终于决完黄祖莹。冠军的主教在多中汉、杜中汉小弟手上，来给我们的冠军热烈掌声。那么呢，希望各位还可以继续在你们比赛中再创佳绩。如果不能够获得奖项的小朋友们呢，也希望你不要气馁，再接再厉，肯定有机会的。你们可以站在这个台上拿奖。还没有成功的小朋友，请再接再厉。来，一、二、三。好，给掌声鼓励我们各位，感谢你们的参与，感谢你们。